加一遍，再加一炮公鸡，加到520啊，加到520。这100公斤啊，100公斤。600，再加个50公斤的那个槽，6边槽，加50啊，570的。前天我们这里狂风暴雨啊，那牛鞭草全部吹倒掉了，所以今天把它全部割掉。割掉之后直接喂给母牛。本来计划是牛鞭草，我们是专门喂牛的，但是人善不如天善，没办法，全部打给这些母牛吃。这些母牛还可以啊，吃的。很久没吃过青草，个个都过抢的。吃口相当好，全部舔槽，并且速度快得很，基本上倒下去啊，要不了多久就可以干完了。每一个都是一样，槽里面舔得干净净的。遇到一些专家又会说我们的料啊给少了。牛都舔槽了，应该让这个牛啊吃饱之后，这个槽里面剩一点。可能每个人的养法不一样，像我们就希望它舔槽，舔得干净净，因为每头牛吃多少东西，我们是控制量了的。并且我们的牛有一点哦，你再跟它多给一点，它还是吃得下去。你让它完全的，就是说不舔槽，那不得了了，那个肚子吃的可能会吓得不行。像这头就比较瘦，你看那个肚子全部起来了，因为这一头的母性比较好，长期有3、4头牛喝它的母乳，看一看母牛的肚子就知道了，这些母牛有没有吃饱。至于有些朋友说的什么舔槽舔得干净了，就证明料给少了，我个人倒不这么认为。你像这头牛，你看这个肚子，你说它还没吃饱吗？像这么大的牛，你再跟它给上1撮鸡，我们是每头牛控制在2撮鸡嘛，你再多给1撮鸡，它照样能吃得下去。你看每头牛肚子都吃得鼓鼓的，但是它们照样舔槽。像这种土牛就吃得慢一点，槽里面还有东西。这一头就是前几天买进来的那个母子对，吃口不是很好，但是比之前来的要吃的多一点了。这个槽里面还剩这么多，只吃了1撮鸡，另外1撮鸡没有吃。所以我们这里判断母牛吃不吃饱，不是说舔不舔槽，我们主要是通过外表来观察。